那我们现在就再继续举一
一个例子，所以你现在可以开始回想了啊。那我们 care T 的时候是怎么做的？什么叫做有一个干扰因子的干扰呢 ？OK， 好，那我们比如说举一个例子来想，好的。OK， 我们以前都说几个这个适量对于小猪增重的影响哈。啊，但是呢，现在的适量呢，譬如说是有五个适量好了，五种适量啊 ，A、B、C、D、E， 五种适量对小猪增重的影响。OK， 那要做实验的人之后，就要找一群小猪来喂它不同的适量，对不对？假设呢，你想说，好，我每一个适量呢。都要放十只小猪这样来做实验，所以你马上就要想到什么？我要去找五十只小猪来做实验，对不对？啊，去找这五十只小猪来做实验的时候，你就知道说，我要去找的这些小猪来做实验的时候，我要尽量怎么样？他们的体型啊，他们的背景啊，我有尽量都要怎么样？比较相像才好，对不对？表示说什么 ？Variance 比较小，变异比较小，是比较好的，对不对？变异比较小，所以我们的 type 2 error 才不会太大，就是这样，所以你才可以 test 出来 treatment 之间的差异。好，那你就去找了。假若是 CRD 的时候，假若是 one way ANOVA 的时候，你会怎么做？One way ANOVA 的时候，你会怎么做？哎，我就找了五十只，它的体型还有种类什么都很一致、很均匀的五十只小猪来。那我每一个饲料我要放十只小猪，我就 random 的放。所以呢，我这边有十只小猪，这边有十只，这边有十只，这边有十只，总共呢。加起来就有五十只，对不对？然后我就来看看，养了一个月以后，我就看了它的平均值是多少。然后我用这个平均值是多少呢？就来看说啊，那它的这个饲料的效果怎么样？这个是one way ANOVA的时候。那假设今天去拿的那个五十只小猪呢，怎么样子？看起来参差不齐嘞，有一点那个看起来体型哈、哦，虽然都叫做是出生几个月，不是出生几天啊、这个出生五天的小猪，好了，大家都是叫出生五天的小猪，但是有的好大。龙生龙，凤生凤，老鼠的儿子会长痘，对不对？就是说，他从小的时候就比较瘦，说不定呢，你再给他吃怎么样的好料的话，他也长不太胖，有没有这样子的可能？有这样可能啊，就是说什么？我现在要做的试验是什么？饲料对什么小猪增重的影响？这个是什么？饲料是我的 treatment， 对不对？我的 treatment label 是我的饲料，我要看它对小猪增重的影响。这个是什么？我的反应 response 的 variable。我饲料对小猪增重的影响，换一句话来讲，我其实是什么？我用这个小猪的增重呢，来说饲料是不是相同？所以这个是它的反应的东西，来分辨说这个 new 是不是相同，饲料的这些 new 是不是相同。好了，但是你知道暗地里有一个因子存在，影响这个反应。注意哦，你一定是要影响这个反应的，你才要把它控制住吗？它不影响你这个反应的话，你管它的啦，对不对？它就是你要用它来衡量这个平均值。
一个那个捣蛋鬼在后面暗地来影响你这个反应，那什么？他原来的 size 呢？怎么样？就会影响了这个反应。那所以呢，你要从这个反应来判断这个饲料哪个比较好的时候，就受到干扰了。那会不会说，会不会说它不是跟着饲料反应，而其实是主要是受到这个它原来 size 不一样，就所以就长得不一样快慢呢，不一样的大小呢？所以为了这样的原因，就要把它控制住。所以把它控制住的时候，你就怎么做呢？把这个控制住，把这个干扰因子控制住。那这个干扰因子呢，我们就是要把它做成为 block， 这边的 block design 的 block。 那怎么样子来做呢？第一步的时候，我们这边做 RPD 的时候怎么做？我怎么做？我知道它 size 有不同的时候，那我要把 size 控制住的时候，我就用 size 来做 block。 那我做的时候呢，我会依照这个 size， 依照这个干扰因子呢，然后把它分成为这总共有50头，对不对？总共有50头，50只的小猪，我要怎么办呢？依照着它的 size，依照 size 的大小，然后把它分成怎么样？分成十群，十群就是十群 size 不太一样的，有一群、两群，咚咚咚咚，一直到十群。啊，这十群每一群呢有几头？五头，每一群有五头，所以总共加起来才是50头嘛，对不对？那你说为什么我要分每一群五头呢？你要分每一个 block 有多少只的时候，是按照什么来分的？ Treatment level 有几个？ Treatment level 有几个？有五个 ABCD， 所以你每一个 block 里面就要五只的意思，了解吗？假如我现在 treatment level 是有四个的时候，我每一个 block 里面就只能放四只，这样了解吗？哦，所以你要，你每一个 block 里面是几只的时候，是照着你的 treatment level 来分的。所以呢，你分完了以后呢，你在做的时候，这个实验在做的时候是怎么样？这一个 block 之间呢，有十群，对不对？十群彼此之间这个 size 是差异很大的，了解吗？那同一个 block 之内有五只，对不对？这五只呢差异是很小的，很均匀的，了解吗？这个是很均匀的，这五只差异很小，这五只差异很小，这样子。好，所以呢，你把它分好了以后呢，第二步你来做什么？我这个同一个 block 里面的这五只呢，我在 random 的给， random 的给这个什么 treatment label， treatment label， 然后你这时候你就知道了，我 random 的要给这五只很均匀的，我要 random 的给我的 treatment label。 那我的 treatment 的话有五个 label， 所以五只正好怎么样，在每一个 block 里面都会有一个这个 treatment label， 而且只有一个 treatment label。 OK， 比如说我的饲料有 ABCDE， 有五个 label， 对不对？那我这五只呢，就是呢一定有一只给了 A， 有一只给了 B， 有一只给了 C， 有一只给了 B， 有一只给了 E， 一定有一只是这样，而且只有一只，这样了解吗？好，然后第二个 block 也是这样，这五只也是 random 的给这五个 label 等等，然后总共做到十只了，这样。
所以做完了以后，你重新来把它整理的时候呢，你说好，我把它整理出来。你做实验的时候 random 的给，然后但是后来要整理数据的时候，你还是把同样的呢写在一起，所以你要算你的计算你的这个数据的时候比较容易。所以把所有的 A B C D E 都照这样子，这个养了一个月以后的增重都放到这里了 OK。 然后呢这样子的实验结果，那我得到的 YAYB 一直到 YE 有什么现象呢？我每一个 treatment 里面呢，它都有一个大 size， 大 size 的也有，小 size 的也有，中 size 的。每一个 treatment level， 每一个饲料底下都有各个不同的 size， 每一个饲料底下都有不同的 size。 所以这个时候当我们再来用这个平均值来比较说，哎，到底哪个饲料比较好的时候，就怎么样，就把这一个所谓隐藏的这一个因子的干扰效应就把它去除掉了。为什么呢？假如原来的 size 会影响后来的这个增重的话，那么 A 的这个饲料下面呢有第一个 size， 也有第二个 size， 也有到第十个 size 都有。那 B 的饲料也是一样，有第一个 size， 第二个 size， 一直到十个 size。 同样的，每一个饲料底下都有这个十个 size 的，所以呢就把这个所谓 size 造成的干扰把它去除掉，就类似这样的一个实验设计。所以呢相对于这个 RBD 来讲，其实我们的 One Way ANOVA 呢就是属于叫做什么 CRD 的一种。 CRD 的意思是 Complete Random Design， 完全逢机的设计。你不要看到两边都有叫 Random、哦、所以呢这个叫趋吉设计，叫 Randomized Block Design。 这个 One Way ANOVA 这个叫 Complete Random Design， 完全逢机设计。不要看到两个都有 random， 然后就头晕脑胀，好不好？那这个只是在说明说，这个 one way ANOVA 它在 assign 它的这些这个个体去的时候，是完全逢机的把它 assign 进去 one way ANOVA。RBD 的时候就是照着它的 block 来 assign， 然后在每一个 block 里面呢，再怎么样子。random 的放这个 treatment level， 这一步是很重要的，对不对？上次我们在做 KRT 的时候也讲过，就是在做完了这个十个 block 以后，每一个 block 里面呢要 assign 这五个 treatment level 的时候，是 random 的来给他的。这五只是哪一只是给 A， 哪一只是给 B， 哪一只给 D， 是 random 的给的，了解吗？所以 randomization 是在这一个 block 里面，每一个 block 里面再来给的，了解吗？好，像这样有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哈。没有问题的时候，所以呢，我把它写下来。我们所谓的 RBD 是怎么一回事哈？所以第一步的时候呢，我们就是怎么样子，按照我们的 size， 那个 size 呢就是我们的 block， 好不好？来分。我们有总共有五十头的 rain， 五十头的话，小猪呢就按照 size。来分成几群哈，几个 block。 OK， 那分出来的结果一定是 block 跟 block 之间，
差异是很大的。它只要 size 差异没小很小的话，你就不必做 block 了，对不对？就直接做什么 one way ANOVA 那个 CRT 就好了，对不对？所以就是因为它有 size 很大的差异，所以呢，我们才会这样来做。那 block 之内呢， size 是差异小的。同一个 block 内呢， size 是差异很小的，就是很均匀的，这样了解吗？然后第二个呢，每一个 block 里面呢， random 的给所谓的 treatment label， 就是我们的饲料 A B C D E 啊，所以这样子会造成什么样子呢？每一个 block 里面呢，每个 treatment label 什么样子，每一种饲料呢都会有，都存在，而且怎么样呢？也只有一个，也存在，每一个都会有，不会少掉任何一个，而且呢，每一个都存在一个，不会有任何的饲料是两个的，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我刚刚讲说你要分成几群，每一群里面有多少个，按照什么，你的 treatment label 有几个的话，你每一群就是要有几个在那边，好。所以呢，这样子做完了以后呢，我来比较这个 YI 间的差距的时候，就已经是什么？我来用 YI 间的差异来比的时候，我就已经把这个 size block 的效应呢消除掉。把它的效应呢消除掉了，然后怎么样子，然后就可以显现出treatment的效应。这样子的话，我们就可以显现出它的这个不同呢，就是从 treatment 来的，而不是你那个干扰的因子偷偷的来干扰它。所以会让就这样子。那我们最后还有一个附注，就是所谓的 block 这样子的名词呢，以前最早以前是用在田野的实验里面。田野的实验，田野的实验里面叫什么？一个区块一个区块，一个区块一个区块叫一个 block。但是现在呢，已经在统计学里面，它当作是一个数在用，像一窝小猪也叫做是一个 block。这样了解吗？啊，你做出来同一个 size 的叫一个 block， 这样可以吗？啊，它已经是不再只局限于这个田野里面的这样一个区块。OK， 好，到目前的没有问题吧？跟我们的 pair 题很像啊，但是呢，它只是把它延伸到这个 treatment level 是三个以上。然后同样呢，它也是它主要的目的想要侦测什么？这五个饲料的平均值之间有没有差异？什么平均值？它的增重啊，用这个增重来看五个饲料的效应有没有差异的意思。所以呢，就是要平
均值之间是不是有差别的。所以它的 H0 也是一样，是要在 test 这样。我们实测的数据。
然后把它每一个 YJ 都抽丝剥茧的变成是什么，相当于有一个 Y 画棒，然后加上什么呢，加上这个叫 Twisting 的效应。所以这个是用来估计谁的呢，这个就是用来估计这个 RYI 的效应的，对不对？那当然这个 Y 爸爸是用来估计这个 Mu 的。那 Random Error 是谁来估计它呢？ Random Error 是什么，是在同一个处理之下，这个叫 YJ， 对不对？跟自己的平均值之间的差异，这个叫什么，叫做用来估计 Random Error 的，对不对？这个是我们以前在讲one way ANOVA 的时候是这样子，对不对？那么相对的呢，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这一个RBD， 我们来看看我们的 RBD。我们的 RBD 的话就是怎么样子呢？假设呢，我们的 RBD 的话，这边也有一个 treatment。treatment 呢，比如说是一、二、三、四 ，OK。但是呢，它的 replication 呢，不是这个 random 的给的这 n 个的，而是什么？它有一个叫做 block。block 有一、二、三、四到 n 个 block 这样子，然后每一个里面呢出来的数据呢，所以你可以看到这几个 treatment 的数据是要怎么样，要排在一起的，有没有？跟我们那个 pair 题一样，同一个 pair 的这个两个数据要排在一起，在这边也是一样。同一个 block 的这四个数据是要在一起的，相对的在这边呢，这几个的有没有必要一定排在一起？没有必要，对不对？没有必要一定排在同一列里面，没有必要。它可能这个数值可以跟下面的调换等等，没有问题。这边的话，能不能把这个数据放到这里来？不行啊，这几个同一个 block 里面。被锁定的是叫做同一个 block 里面的，了解吗？好，那么所以它会有出来类似这样子的一个现象。那出来的这个数值呢，这个也是叫 YIZ， 好不好？那出来的话，我们这个有一个 total， 每一个的这个 total 呢，我们现在呢要给它不一样的名称，不是叫做 TI 而已，我们下面给它一个小小的 T 叫 treatment， 为什么要跟这边来相对不一样啊？所以 treatment 就这边有一个 T1 一直到 T 这个，然后也有一个 Y bug 的话，因为它是从 treatment 来的，所以呢我们也是下面给它写了一个这个符号叫 YT 棒，类似这样子的。那跟 One Way ANOVA 不太一样的是什么？他要算的，他要看看说我这个 block 的效应是怎么样。第一个 block 一直到第 N 个 block 有什么样子的不同吗？那怎么办呢？我也一样，好像把我们在这边看的这个每一个 treatment 之下的效应，然后来求它的 T， 还有求它的 Y bar 一样，我把它倒过来，90度倒过来，这样子看，我看第一个 block 的总和，第二个 block 的总和多少，我把它整个加起来，这个也叫做是第一个 block 的第二个 block， 这样子下来，然后呢，我也可以做它的什么？它的平均值下来，每一个 block 做它的总和，也做它的平均值，
就像我在这边做每一个 treatment label 的总和跟平均值一样，了解吗？所以到这边我还是有一个叫 grand total， 对不对？有一个叫做 Y 爸爸，基本上这个 grand total 就也是要把它全部加起来，或者是把这些 total 加起来，或把这个 total 加起来，通通都一样。Y 爸爸也是一样，了解吗？所以它的 model 其实是怎么样子呢？它的 model 是怎么样 ？YIZ 等于 mu 加 alpha I 加 beta Z 加上 EIZ， 这是它的 model。它多出来的一个什么？这个是什么 ？Bragg 效应。所以这边呢，这个 model 的时候呢。假如人家有这么一写的时候，你就知道说它是一个什么 RBD 的实验设计。假如人家一写出来这个 model 的时候，你就要知道它是一个什么 one way ANOVA CRD 的一个设计，这样知道吗？啊、哦，所以 model 一写出来，你就应该知道它是什么设计。或者呢，人家假如叫你写出来它的 model 的话，你也会写出来它的 model。在 CRD 跟 RBD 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在这里的时候呢，除了 alpha I 是什么 ，mu 是什么 ，overall 的 mean， 对不对 ？alpha I 是什么？第 I 个 treatment 的效应呢？那 beta 这一次什么？第 Z 个什么 Bragg 的效应 ，OK， 所以它多出来的一个 Bragg 效应，那 EIZ 当然是什么 random error， OK， 好，这是它的 model， 所以它的看法是怎么样子呢？它假如用样本来看的话，相对于我们那边的时候。他用样本来估计的时候，就是变成 YIZ 等于什么 Y 爸爸加上什么 RYI 是用什么来估计？这些的平均值跟 Y 爸爸之间的差异 ，Y 减掉 Y 爸爸，这个呢是来估计谁的 treatment 的效应，每一个 treatment 效应 ，beta 这一是什么 ？YR 减掉 Y 爸爸，这一个呢？来估计 beta Z 的效应，还有呢，最后的 random error 是谁呢？我把它擦掉哈，这个写过的 random error 是谁？就剩下来的就叫做 random error。所以剩下什么？要让等号的左右相同的话，我们剩下来的就是什么 ？YIZ 减掉 YT 减掉 YR。加上 Y 爸爸，这个呢，来估计我们的 random error， 这样了解吗？这个看起来怪怪的，对不对？好，我们下面，我们到后面呢，会重提什么叫做是它的 random error 里面的那个东西啊，就看起来不太一样，对不对？好，所以这样的话，左等号左右两边就相同了嘛。对不对？好，那用这样子来估计它。那这样子是什么样子的一个意思？它等于是把每一个 YIZ 看成是怎么样？是这样的一个组成。第一个呢是有一个 Y 爸爸，然后呢加了一个什么？因为它是第一个 treatment， 所以有一个 YT。然后它因为它是第一个 block， 所以有一个。第一个 Bragg 效应，然后呢，最后呢，再加上是什么 random error， 所以这样子来构成的 YIZ 的意思。那假若呢，这个大家不太清楚的时候呢，那我就把它用一个例子放进来，啊，也许呢，你就会比较清楚一下。我们就把它的，我们这个例子呢，放的 treatment label 是三个。比较简单一点，就计算起来比较容易。OK， 所以这个是6、7、8、
是我们的 block 只有四个。它的数据，也就是说有三个 treatment label， 有四个 block， 然后里面的这个就是 YFZ 它的反应的值 response 的 variable 是这样子。所以我们第一个计算它的 T 的话是多少 treatment 的 total 的时候是怎么样，我把这四个全部加起来，就像我们在这边把这个全部加起来的treatment 的 total 一样，我把它加起来了以后多少呢？28，把这四个 block 的每一个 treatment 下面四个 block 都加起来，然后所以我的 grand total 的72，类似这样。那它的平均值你当然可以算，我这四个 block 来的除以4，所以每一个的平均值就是说7，这个6。所以我的 Y 爸爸等于多少？72除以12的数值来每总平均值是6。那所以呢，所谓的这个 treatment 的效应是什么呢？就是这个 YT 减掉 Y 爸爸的值。也就是说，每一个 treatment 的时候，我只要接受的第一个 treatment， 我等于是要多少呢？加上一分，7减6的话就是1，对不对？那我接受第二个 treatment 呢，我就要减一分；我接受第三个 treatment 呢，我是加了零分的意思。把这三个 treatment 摆在同一个天平上来看的时候，我每一个反应呢，我只要接受的第一个 treatment 我都要加一分，第二个 treatment 我减一分，第三个 treatment 我是零分。那这边呢是怎么算出来的？那 total 呢也是一样，我要看第一个 block， 把这三个 treatment 的同一个 block 里面三个 treatment 把它加起来，这个叫做是21 24 12 15，所以这几个加起来 total 也是72，那出来的平均值就是多少呢？7 8 4 5，这样。那所谓的 block 的效应是什么？我讲 block 效应就从这些 Y 阿爸跟我 Y 爸爸之间的差异，这个就是什么 block 的差异造成的。这个呢之间的差异就是我的这个就是什么 treatment 的差异造成的，对不对？他的看法是这样。所以 block 的差异者的话是多少呢？这边有一点写不下去了哈，所以是 YR 减掉 Y 爸爸的这个数值，就是这个数值是来看这个 block 效应的，是有多少？7减掉6是1，8减6是什么？2，这个呢是-2，这个-1。所以呢表示说我只要接受了第一个 block 的时候我就要加1，接受第二个 block 我就要加2，接受第三个 block 我就要扣掉2分，接受第四个 block 我就减1分，类似这样。所以呢每一个 YIZ 怎么样子构成的呢？假如照这样子想法来的的时候，他其实的看法是这样子，我的 treatment 在这里1 2 3，这样对不对？ block 1 2 3 4，它表示说什么呢？我为什么第一个这一个呈现叫做是6呢？那我其实是什么？有一个 Y 爸爸叫6，这个叫6，对不对？这个是6，这个值 ，OK， 好不好？所以呢，我是什么？有一个 Y 爸爸叫6，加上谁？第一个 treatment 的效应是多少？加1，加上1，然后呢，再加上什么？第一个 block 的效应，它是属于第一个 block， 然后再加上一个一，第一个 block 效应，最后呢再加上谁 ？random error， 剩下来的那个 random error 这种符合，是这样子的一个抽丝剥茧的方式，所以它叫出来叫做6。然后第二个数值为什么它叫做是出来叫做8呢？
他也是一样，他的想法就是说，我是有一个六加上的，所以每一个这个都是六加上的，因为它是第一个 treatment， 每一个都加了一。然后呢，它是第一个 block 加一，第二个 block 呢加二，第三个 block 呢是减二，第四个 block 减一，类似这样。然后最后呢，再加上是什么 ？random error， 所以这个 random error 应该是说负一。这个呢，是吧？变成七，所以加上二，这个呢，是七，类似这样方式，他的看法是这个样子。所以这个就是前面的这个就是我们的 Y 八八，第二个这个呢，就是我们的黄色的这个就是我们的 Y 七八减 Y 八八，红色的这个呢。就是我们的什么 YR 减掉 Y88， OK， 那白色的这个就是呢剩下来的 random error， YIZ 减 YT 减掉 YR 加上 Y88， 类似这样子的方式，用这个样子不一样的眼光来看它， OK， 好，那基本上它是要变成这样的形式来做，所以呢。所以两边的 ANOVA 会有什么样的不同？假如这边的话，我们出来的 ANOVA 应该是有怎么样 ？Source of variation 有几个 ？Variation 的来源是怎么样？照着我的 model 来。我的 model 是有什么？有一个 treatment 的效应，有一个 error 的效应。所以呢，我这边就有一个 treatment 的效应。有一个 error 的效应，还有一个叫做 COMA， 然后我就可以算 SS degree of freedom MS 做 F， 对不对？好，我们的 SS 回想一下，我们可以做 SS treatment、 SS error、 SS total， 对不对？没有问题吧？然后做了 SS treatment 的 degree of freedom， 它有 K 的 treatment， 像这边 K 是等于 4， 所以 degree of freedom 4.1 变成 3。 SS error 呢是什么 N 减1上 K 的 treatment， 然后 total 呢是什么 NK 减1。 那这样子做出来的时候呢，我们就会有一个 MS treatment 跟 MSE， 对不对？是这样子。那 F test 怎么样子来做呢？ F 的话就用我的 MS treatment 去除以 MS error， OK， 然后去跟谁比对呢？去查表，去查表，去查 F degree of freedom 是多少？ K 减一跟什么？ N 减一乘上 K 的，它的分子是 K 减一的 degree of freedom， 分母是 N 减一乘上 K 的。不要去查表，这个直角比这个直大的时候，它就是显著。显著的意思就是什么呀？拒绝了 H0， 要接受 HA， 这样了解吗？好，反过来呢？假若我们现在这个是 RBD 的时候，我们就变成是怎么样子的 ANOVA table 呢 ？Causal variation， 看看我们的 model 有几个效应。有一个 treatment 的效应，有一个 block 的效应，所以呢，它有是什么？有 treatment 的效应，有 block 的效应，然后最后一个才是 error 的效应，然后就总共加起来是 total 的。所以我们要计算的有什么 ？SS 算什么 ？SS treatment、SS block， 多了一个这个。Block SS SS error SS total OK degree of freedom 会是多少呢？ Treatment 有 K 的，这边还是 K 减一。Block 呢，每一个 block 之下有 N 个，总共有 N 个 block， 所以呢，我们这个还是用 N 减一， N 个 block 减一。这个 error 呢，就是两个把它相乘 K 减一 N 减一，
总共呢有 P N 减一个，所以这三个加起来也是它，这三个加起来也是它。好，然后我们这样子一样可以算那个 M S， 这个叫做 M S treatment，M S block，M S error。之后呢，我们来做 F test，F test 呢，这一个呢就是来做什么的？用我的 M S treatment 去除以 M S error。我们把这个擦掉好不好？黑板才比较够用。好，这个 M S treatment 去除以 M S error 是来看什么的？也是一样，这几个 treatment 的平均值之间是不是有差异，对不对？那然后出来的 F 要跟 degree of freedom 是多少的？K 减一，还有呢 ，K 减一 ，N 减一的来比。OK， 那当然还有另外这一个，这个附带的要做 block 的效应是不是显著的 ？MSD 除以 MSD 要去看什么 ？N 减一乘上。所以你要去查表的时候，跟什么 degree of freedom 的 F 表上的值来比的话，都是跟着谁来跑，就看你的分子分母的 degree of freedom 各是多少。MSB 的 degree of freedom 是 N 减一，所以你这个要去查表的时候，那个 F table 的分子的 degree of freedom 就是 N 减一，那个下面的分母。M S 一是 K 减一乘 N 减一的话，所以这里也是 K 减一乘。所以这个 F 表哈的 degree of freedom 其实就是照着你的这个 F 值的分子分母的 degree of freedom，M S 的 degree of freedom 一起。好，到这里的时候，你看到什么东西呢？你看到哈，其实假如同样的这个数据，你把它想成假如是。one way ANOVA 的时候，你就只有做到这里，对不对？就做到这里。那它的 grand total 也一样 ，Y 爸爸也一样，对不对？所以它其实是怎么样子呢？你看好、哦，我在这里的时候 ，SS total 是这么大，我把它分成了两块，有一块叫做是什么 ？SS treatment， 一个叫做 SS error， 这两个加起来等于 SS total， 对不对？但是在这里是怎么样？我的这个 SS total 怎么样子？一样是这么大，它跟它一样大 SS total。它分了以后，它里面分成几块？三块哇 ！SS treatment 分出来了以后呢，还分了一个谁出来 ？SS block， 它多分了一个 SS block 出来，剩下来的才是谁？才是 SSL， OK， 剩下来才是 SSL， 所以它其实是怎么样？这边的 SS total 等于 SS treatment 加上 SS block 加上 SSL， OK， 这个是 RDD 的。那我们刚刚的这个 CRD 的在这边的时候，我们把它写到这里来，好了，做一点比较。CRD 的是什么？只有 SS treatment 加上 SS error， 这个是什么 ？CRD 的，对不对？是不是这样子？所以你会看到什么？你会看到什么？这边有两个 SS error， 有一个是他的 SS error， 一个是他的 SS error。理论上应该怎么样子？哪一个的 SS error 比较小？哪一个 SS error 会比较小？这个比较小嘛，对不对？因为它等于是从这里的 SS error 里面又多分出来的，有一部分叫 SSB 把它分出来了以后，剩下来的才是 SS error。所以这个假如是 CRD 的 SS error 的话，这个 RBD 的 SS error 的话，那这个的话应该比这个来的小，对不对？这个。理论上应该是这样子嘛，对不对？
他让他的 error 小掉了 ，SS error 小掉了，对不对 ？SS error 小掉有什么好处呢 ？SS error 小掉 ，SS error 小掉就是这个东西比它来的小，对不对？比它来的小的时候呢，就很可能这个 MSE 比这个 MSE 要来的小一些，对不对 ？MSE。它变得比较小下来的时候有什么好处 ？MSE 比较小，请你看这里哦。MSE 比较小的时候，我们的 F test 是在做什么？用我的 MST 去除以 MSE， 所以我的 MSE 小掉的时候，我的这个比较小的时候，我的这个 F 值会变得怎么样？比较大，比较大就怎么样？比较容易显著。显著就是什么意思？比较不容易犯 time to error 了，对不对？我们说最麻烦的就是 time to error， 更不知道它多大，对不对？那所以呢，它就比较有效率一些。它有所不同的话，你就比较容易侦测出来。等于是什么？把在 error 里面把这个干扰的因子，这个所谓 block 或 size 的干扰因子，把它拿掉一些，所以让它的 error 变小掉的时候，所以 treatment 或者说饲料之间的效应就比较容易显现出来。所以理论上应该是这样，对不对？假若我的那个 block 是有影响的话，我这个 SSE 呢，假如我这个 SSB 是很大的一个数值，蛮大的一个数值的话，那我这个 SSE 应该大幅下降，所以呢，让我的 MSE 下降下来，这样听得懂吗？所以做 block 在做 RBE 的这个实验设计，其实就是针对这样子在做的，所以让它的这个什么 time to error 会下降，或者是我的 beta 啊。我的 time to error 就会下降下来，这样了解吗？但是我们要讲一个但是，但是你想，假若如果呢怎么样子？如果我的 SSE 根本没有什么效应，也就是说我的 SSE 只是跟 random error 一样 ，OK， 好，你会看到什么？你会看到其实我的 SSE。这边的 SSE 比这边的 SSE 大，对不对？或者说这边的 SSE 比那边的 SSE 小，但是呢，我的 degree of freedom 也比它小，对不对？所以除出来的 MSE 有可能怎么样？就跟这边也没有什么差异。假若我的这个 block 的效应并不是那么显著的时候。那么我所拿出去的这个所谓的 block 的效应也只是 random error 而已，那它只是拿出去几个 degree of freedom 的这样的 random error 的话，那剩下来的 SSE 虽然比那边少，那它的 degree of freedom 也少了，然后一除了以后，很可能这个 MSE 就跟那个 MSE 也差不了多少的时候呢，那这时候你会发现什么现象呢？就会发现说，好，那我这个 MST 除以 MSE 就跟那个 MST 除以 MSE 是差不了多少，对不对？但是呢 ，test 的效率反而比较差。为什么会比较差呢？为什么？因为这个 degree of freedom 小了，这个 degree of freedom 小了，小了以后，所以查表出来的这个 F。会变得怎么样？比较大，也就是说什么？要比较大的 F 值才会显著，因为 degree of freedom 少掉在这里，那所以就表示说什么？要比较大才会显著，表示说什么？比较不容易显著啦。所以呢，想要降低 time to error， 反而不是的变成。增高 time to error， 了解这个逻辑吗？所以，假如你的 block 是没有效应的时候，有可能做了反效果的事情，
这样子。OK， 好，所以我们做这个东西的时候是怎么做呢？我们做的时候，假若我们实验设计是这么样子来做实验设计的，就是说我在做的过程里面，我就把我的这个做了这样 block 的这样子的实验设计方式来进行的时候呢，那我做出来的结果，我一定要用这个方式来分析。OK， 一定要用 RBD 的方式来分析我的数据。也就是说，你分析数据的时候，要跟你的实验设计是完全吻合配合的。但是分析出来的时候，万一你发现这里是没有效应的，这个 F test 没有效应的时候呢，你下一次在做类似的实验的时候，你就不要做 RBD 的实验了，就表示说那个 size 差一点点，其实是没有什么大关系的，它不会造成它的这个，你本来担心它会造成你的这个 response 的那个 variable 的这个偏差。那其实是不会的，那下一次再做的时候就不用做 RBD 了，就回去做什么 CRD， 那反而这样的话它的那个 test 的 efficiency 是比较好的，因为这边的 real freedom 比较大，所以这个 F 值就比较小，就会显著，这样了解吗？所以这个是这样子的一个逻辑在运作的。好，但是呢，当你是已经做了以后呢，做 RBD 的方式来做实验设计的时候，你的数据就一定要到这个来做。你不要说我做完了以后，哦，这个不显著啊，所以呢，我这个再重翻过来又用那个方式做，没有。你的实验设计是这样子做的时候，你就要用这样子来做来分析它，这样了解了吗？好，假如没有问题的话，我们接下来的话，就是只要做什么，把它求出来，对不对？把这几个求出来的以后呢，然后呢，我们就可以来做这个 F test， 了解吗？会很简单，我们只要把这个求出来 ，degree of freedom 就把它放进来，然后就查表做 F test， 就跟我们前面做的是很类似的东西。那万一你看到这里，假如是显著的话，Treatment 的效应是显著的话，还可以继续做什么下去？ Treatment 效应显著表示说什么？至少有一个 Treatment 的平均值跟其他的 Treatment 平均值不同，继续做下去啊。前面 One Way ANOVA 教的这个所有的技巧都可以用上来。那到底哪一个 Treatment 跟哪一个 Treatment 的平均值有所不同？怎么样子的不同呢？可以做 orthogonal contrast， 可以做 polynomial 的 trend analysis， 或者做什么 Duncan's 学费等等的，就继续在做。假如这个显著的话，了解吗？好，那我们就用这样的一个数据呢，来做一下这个在 RBD 里面的这个 SS 要怎么样子来做。好，我们的 SS 要怎么来求呢？很简单哈，就跟我们前面的那个原则很相像，所以你也不需要背，就照着那个原则来做，你就自然就求出来了。好， SS total 怎么做？ total 是在看里面的每一个数值 YIZ 跟总平均值之间的差异，对不对？这个叫 SS total， 用整个的变异。好，那你要怎么做呢？那就是用 total 来做的话 ，YIZ 的平方，这边呢跟 grand total， 我们用和来做，不要用平均值来做。好，所以这样子。然后呢，有多每一个 YIZ 由一个数值来的，就不用除，分母不用除。有多少个 YZ 平方全部把它加起来，所以从1到 N I 1到 K， 那每一个 grand total 有几个数值来，分母就除以几个数值，有多少个 grand total 就有一个 grand total 要加起来，也是就只有一个，这样跟原来一模一样的 SS total。 OK， 好， SS treatment， SS treatment
免疫程度，所以呢，我们用 treatment 的 total 来做 TT 跟谁跟 grand total 之间的平方来做，对不对？这个没有问题吧？好，那每一个 treatment 的 total 是有几个？本来是 replication， 现在变成 block， 所以除以下面分母是除以它的几个 block 来的，除以 n 哦。不要除错了，这里哈 treatment， 但是不是除以 treatment 的 label， 是除以 block 有几个 label。好，那有几个 treatment label 呢？就把它全部加起来，那 grand total 也是一样，是这样。对，跟前面的在做弯位的时候完全一模一样，只是这个本来是 TI 变 treatment 而已，所以很简单。好，还有一个是什么？要做这个 SSB， 对不对？ SSB 呢，其实就跟我们在做 SS treatment 一样，现在呢是要看这几个 block 跟总平均值之间的变异，所以就用这几个和来做，也是一样的 TR 的平方跟谁 grand total 之间。那每一个 TR 呢是有几个数值来的，由这几个 treatment level 来的，有几个 treatment level 就除以 k 的，可以吗？然后呢，有几个 TR 呢，就全部把它加起来，然后这边 kn， 没有问题吧？可以吧？就像那个很像你的 treatment 一样，就去做了你的 SS。啊，剩下来的 SSL 用扣的好吗？ SS total 减掉 SS treatment 减掉 SS， 可以吗？好，我们把它做一做，做一做呢，就把它加进来看看，每一个 YJ 平方就表示什么？六的平方加八的平方加七的平方，这样一直加，六的平方加八的平方加七的平方，一直加，加到哪里？加到最后一个四的平方，减掉谁 ？grand total 是多少？七十二，所以是什么？七十二的平方除以总共有几个数值？是三十二，十二个数值。所以你得到一个 SS total 的数值叫多少？54，对，这个数值叫做54。好，第二个呢 ，treatment 的这个 total， 这个数值，所以是怎么样子？是什么？28的平方加上多少？20的平方加24的平方，每一个是由四个数值来，下面是4，后面的 grand total 是一样的，下面问题。所以得出来的 SS treatment 叫做八。那下面的这个呢 ，B 呢，就是看这个的不同。那我们用这个和来做，所以是多少？21的平方加24的平方加12的平方加15的平方，所以多少？每一个数值是由三个数值来的。二的平方是二，得出来叫30。然后最后一个用扣着的话是多少呢？四减八减三十，36。OK， 好，得出来了以后呢，我们就可以怎么样子把它写到这边来了。写到这边来了以后是怎么样？SS treatment 的话是多少？是叫做八。Block 的话叫做30。L 叫做是16。Total 叫做54。所以这几个加起来等于它。Degree of freedom 呢 ？Treatment k 减一个 ，k 有几个？有三个，三减一，所以是2。Block 呢有四个，四减一变成多少？三 ，L 呢？就这两个相乘，23得6。
total 呢，总共有四三十二个减一个，叫做十一个，所以呢，二三加六出来也是等于十一。好，那 ms 呢，就怎么样子呢 ？ms 就把它相除一下，这个得出来是多少？四，这个是十，这个叫做多少？二点六七。F 值呢，我就把它除，大家都去除以 MSE， 所以呢，第一个数值的话就变成多少？ 1.498。 第二个数值呢，叫做 3.745。 然后去查表，查多少的呢？ Degree of freedom 是多少的？我去跟谁来对呢？ F 多少的？Degree of freedom 是26的，也一样是 0.05 的单位的，全部放在六位单位来做 0.05 的，跟这个数值来对，这个数值是多少？ 5.143， 这个是 5.143， 它比它来的小，所以是怎么样子？所以是不显著，那是 significant。 下面这个呢是怎么样子？跟谁来比对呢 ？F 等于36的，所以36 0.05 的那个数值是多少呢？4.76。所以呢，它显著吗？它也是不显著。所以表示说什么？上面这个用来 test 谁？就是这几个 treatment 的平均值之间是不是相同？等于 mu 二等于 mu 三，然后 HA 呢，就是至少有一个 treatment 的平均值是不一样的。那讲我们这边出来的结论，就会接受 H 零说这三个 treatment 的效应没有显著的差异，然后知道有可能犯 type 2 error。那下面这个要 test 的谁？下面这个是要 test 的什么？第一个 block 跟什么？第二个 block 跟第三个 block 跟第四个 block 的平均之间是不是相同 ？HA 呢，至少有一个 mu bi 跟其他的 mu bi 是不同的，所以写两个那样的七个步骤的 test， 知道吗？那出来也是一样，就是接受了 H。了解有小于15%的几率犯type 1 error。OK， 就类似这样子。但是这里面，所以这七个步骤都跟我们前面讲的一样，只是现在有两个不同的 test， 一个是 test treatment 的效应，一个是 test block 的效应。这样知道吗？啊，这个 treatment 的用这个来 test。用 treatment 是用 ms treatment 去除以 mse 这样的 f test， 那 block 的呢是用什么？ block 的 f 呢是用 ms block 去除以 mse 的。下面这个是来 test block 的效应是不是显著的？了解吗？好，但是在这个里面有一个跟以前 ANOVA 不一样的是什么？是它的 assumption。可以的吗？我可以把它擦掉了吗？所以它的计算很简单，你几乎不用背，知道我们以前的观念对了，然后知道它怎么算，然后就照样子的来算，所以它很简单啊。但是 assumption 里面要增加一项是不一样的一项，这个要特别谈一下，是以前所没有知道所没有经过的。Assumptions 里面要加一个，请你把它写下来，写下来以后我再来针对它做解释，因为这个是观念是以前没有过的，一个新的观念就要花一点时间告诉你。
效应是可加成性的，或者是说呢，
那 response 呢，你先看看我们从40到70的数值，对不对？那假设我从这边叫40、50、60、70啊，啊，这个数轴上。好，你先看一下我的 LA 的话呢，有三个 treatment， 70、60、50。那我就把我的这三个 treatment 呢，假如我用长条图的话，我是这样画出来三个 treatment， 对不对？这个是什么 treatment？ 是什么？一二三。那你可以看到，在 LA 的时候呢，随着 treatment 呢，一二三个的话，它的平均值越来越少。在 N 七的时候呢，它三个 treatment 的平均值呢，都是一样的，叫做是70，叫做一二三，这三个 treatment 通通都一样，对不对？都是70。那么在 NY 的时候，它的反应是什么？40、50、60。所以你可以看到这是多少，把它画上来，长条图40、50、60，把它画上来。所以这个 treatment 是怎么样子？1、2、3是这样子的一个方式。好了，请大家来看一下，你会看到什么呢？我在 LA 的时候，我随着 treatment label 越来越多的时候，我的平均值越来越少。那么我在 NC 这一个 block 的时候，我三个 treatment 呢是一样的。那么我到了 NY 的这里来的时候呢，三个 treatment 呢，它的平均值是随着我 treatment level 越高的时候，我的值越来越高。这样叫做是什么呢？这样叫做是什么呢？ treatment 跟 block 之间有 interaction。这样叫做 treatment 跟 block 之间有 interaction， 表示说什么呢？哎，你想想看，我看看，我主要要看我这个 treatment 的效应，对不对？那我 treatment 越来越高的这个 level 的时候呢，怎么样的？啊，在 LA 这边呢，一直下降 ，N7 呢维持一样 ，NY 呢越来越升高，所以我在不同的 block 的时候，我的 treatment 的效应是怎么样的？趋势完全不一样，所以他在看的是什么？他的趋势，趋势完全不一样。了解，这样叫做有 interaction。也就是说呢 ，treatment 的效应是怎么样的？会因为我的 block 不一样而不一样。OK， 那就很惨，对不对？那另外一个方式，我说我们也可以来看这个有 interaction 的方式的时候，我们可以把这边放成 treatment。不管怎么样，你的 Y 轴一定放 response， 那也是一样，我们放这个好了。40、50、60、70，好，那我们把它用线的图把它粘起来 ，treatment 1、2、3，但是这个时候呢，同一个 block 的要连成一条线。好，在第一个 block LA 的时候，我是多少？第一个 treatment 是70，第二个 treatment 是60。第三个 treatment 是50，然后把它连起来，是这样，对不对？这个叫做 LA， 可以吗？没有问题吧？那第二个呢，在哪里？在 NC 的时候，在三个 treatment 都是70，70，70，70，这个就是 NC。第三个 treatment 是什么？第三个 block 是什么 ？NY， 40、50、60。这个是 NY， 你看到了吗？看到什么？我的随着 treatment level 的增高，我的怎么样？在不同的 block， 它的效应的趋势是不一样的。这个是维持一样的，不同的。然后这个呢越来越少，这个呢越来越高。所以这样叫。
叫做 treatment 跟 block 之间有显著的 interaction。 什么叫做没有 interaction？ 来，我们看看，假如我们一样用线的图来看的时候，这个是 response， 这个是 treatment label， 一二三个的时候，怎么样叫做没有 interaction？ 这样，假若呢，我是在 NC 的时候是怎么样 ？NC 的时候是第一个最高，第二个次之，第三个再更少。NC 的时候是这样。OK， 那我的什么 NY 的时候也是类似这样，但是他们两个的数值是不一样。这个但 OK， 假如是这样的话。这个是什么 ？NY。OK， 那 LA 的时候是这样。假设 LA 是这样，是这样。OK， 这样子叫做是什么 ？Treatment 跟 block 之间没有 interaction， 这样叫做 no interaction。谁跟谁没有 interaction？知道谁跟谁没有 interaction， block 跟 treatment 间没有 interaction， 什么意思呢？我的 treatment 的效应不管是在哪一个 block， 效应是 constant， 是一样的。也就是说怎么样，我一定是在第一个 treatment 最高，第二个 treatment 是第三个 treatment 是最差，这样在每一个 block 都一样，这样的意思。那我们的 assumptionRDD 的 assumption 就是假设它是这样子的一个效应。OK， 那你就说所以没有 interaction 表示什么？表示它们是平行的意思。了解，它是平行的，所以呢，它是表示说什么样子？就是 block 跟 block 之间 treatment 的差别呢？treatment 的效应所造成的差呢，是维持 constant。 所以怎么样子，你假如是这样子可以吗？就是说老师啊，一定要是这样子吗？我能不能是这样子 treatment response， 我可不可以这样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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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以啊，这样也是没有 interaction 啊，了解吗？它怎么样？这个 treatment 之间有没有差异？有，对不对？ treatment 之间有没有差异？第一个 treatment 一定比第二个 treatment 好，比第三个 treatment 好。这个图你可以看得出来吗？所以 treatment 之间是有 significant difference。 block 之间有没有差异？有，都是相差那么多。这个 block 跟这个 block 一定相差这么多，这个 block 相差这么多，这个 block 呢也是一样相差这么多，这个 block 也是相差这么多。这就是所谓是什么样子的，我的第一个 treatment 跟第二个 treatment 是相差这么多，在 NY 上面，第二个跟第三个 treatment 是相差这么多，对不对？但是呢，我在 NC 的时候我也是一样，了解吗？这个差距跟这个差距一样，跟这个是一样，所以叫做平行的话就叫做没有 interaction， 所以这样也叫做是平行的。那这个的差距就是什么？ block 之间的效应的不同。这个之间的差异呢，这个的这个之间的差异就是 treatment 之间的不一样。这样清楚了吗？所以什么叫做第一个block 跟 treatment 的效应是可加成的，可加成是什么？它的效应就是 treatment， 你看它为什么在这里？因为它是第一个 treatment， 还有呢，第一个 block 就增加了这么多张，这样了解吗？所以是可加成的，或者是叫做是 block 跟 treatment 之间没有 interaction， 或者叫做呢，不同的 block 呢，它 treatment 间的差异是维持一个常数的恒定的，OK，
了解吗？这样子叫做没有 interaction。 所以我们的假设就是这个样子的 assumption 是这样，而不是这样。你看假如是这样的话，啊，到底哪个区块比较好？假如是这样你很惨，对不对？假如是有 interaction 的时候，你想想看，假如是这样就是有 interaction， 你这样是不是很惨？到底哪个 interaction， 到底哪个区块比较好？想想看，假如是在 NC 的时候，三个 treatment 都一样，啊，那在 LA 的时候怎么样？第一个 treatment 最好，在 NY 的时候是第三个 treatment 最好，哎，你下结论，对不对？所以呢，这个就是叫做有 interaction， 我们所讲的就是这个，我们假设它是这样，那也就是说，老师这个有一点障碍。那假若他们之间有 interaction 呢？哎，在这里的时候，你就是一定要假设他没有 interaction， 为什么呢？下学期告诉你，就可以测 interaction， 这里没有办法测。OK， 所以我们一定要假设说他是没有 interaction。好，这就是我们这个学期所要教的部分，教到。